亲爱的笔友于晶晶，你好，我的名字是艾娃，中文名字叫艾娃，我是你们在美国的姐妹学校的学生，我住在加州旧金山。中文老师告诉我，你住在中国最大的城市之一，南京。我平时喜欢写中国字，听中国音乐，看中国新闻。当然，我最喜欢的还是吃中国饭菜。我的中文老师还说，最近二三十年中国的发展很快。他说我应该去中国看看。我打算今年7月学校放假以后去中国，先到北京看故宫。爬长城，然后坐火车去南京看你。我听说南京有一条小吃街很有名，我想和你一起去尝尝那里的美食。最后，我要坐火车去上海，有时间的话，我可能去大世界玩一玩，然后在上海坐飞机回美国。祝你每天快乐。艾娃，1998年5月10日。亲爱的笔友于晶晶。亲爱的笔友，你好，我的名字是艾娃，中文名字叫艾娃。中文娃。我是你们在美国的姐妹学校的学生。姐妹，我住在加州旧金山。加州，旧金山。中文老师告诉我，中文，你住在中国最大的城市之一，南京。城市之一，南京。我平时喜欢写中国字，听中国音乐，看中国新闻。平时音乐、新闻，当然，我最喜欢的还是吃中国饭菜。当然还是饭菜。我的中文老师还说，最近二三十年中国的发展很快。中文还还最近发展。他说我应该去中国看看。应该。我打算今年7月学校放假以后去中国。打算放假以后。先到北京看故宫，爬长城。先故宫、长城，然后坐火车去南京看你。然后南
南京。我听说南京有一条小吃街很有名。条小吃有名。我想和你一起去尝尝那里的美食。尝美食。最后，我要坐火车去上海。最后，有时间的话，我可能去大世界玩一玩。世界，然后在上海坐飞机回美国。然后，祝你每天快乐。祝爱娃1998年5月10日。亲爱的笔友于晶晶。你好，我的名字是艾娃，中文名字叫艾娃。我是你们在美国的姐妹学校的学生。我住在加州旧金山。中文老师告诉我，你住在中国最大的城市之一，南京。我平时喜欢写中国字，听中国音乐，看中国新闻。当然，我最喜欢的还是吃中国饭菜。我的中文老师还说，最近20-30年中国的发展很快。他说我应该去中国看看。我打算今年7月学校放假以后去中国。先到北京看故宫，爬长城。然后坐火车去南京看你。我听说南京有一条小吃街很有名。我想和你一起去尝尝那里的美食。最后，我要坐火车去上海。有时间的话，我可能去大世界玩一玩。然后在上海坐飞机回美国。祝你每天快乐。爱娃1998年5月10日。